明明吃粮食，过来吧，吃吧吃吧，哎，来吧来吧，粮食，进来吃粮食吧，吃吧，你妈都来吃来了，你妈吃完走的，完了我又添上了，添满了，你过来吃粮食啊，进来吃来吧，吃吧，看你能吃多少，你要吃得多我再添，没事儿，进来吧，夏天我喂过你好几次呢，怕啥，没事儿，吃吧吃吧吃吧，啊，没事儿，吃吧，我没有动啊，你吃你的，以后粮食就放着，你就吃呗。对了，你咋来来回回的啊？我又没跟你玩七擒孟获，吃吧，进来吃吧，别害怕，吃吧，吃吧，看你是有点饿了，完了胆子还小，警戒心还挺大的，你就吃你的吧。我在上面放了一个太阳能的监控，那是监控板，不是，这是太阳能板，监控放在这个桶里面了，在那儿呢，我还正在调试呢，调试的功夫他妈来了，他也他妈吃完走了，完了他又来了，好，还有一只是他的，应该是姐妹，好像是怀孕的，肚子很大，比他妈的肚子还大，这都是邻居家养的那些猫啊，也不做绝育，老是这么生，前几代的都丢了，都不知道哪儿去了，反正人家散养人家也不管，让他们自生自灭，生生死死的，淘汰更新的真快啊。我算了，这个两个头的点儿，不是两个头位点儿，一天猫粮差不多能有一斤了，如果冬天来的流浪猫更多了，还得增加猫粮，其实把那个猫粮直接撒在桶里也可以的，撒桶里的，反正他们吃的就是不太干净，但是他们都会吃了的。我今天来的时候就看桶里掉的猫粮被他们捡得干干净净的，这些小可怜们虽然是有人养，但是基本上没人喂，跟流浪猫差不多性质。这我这手机，我这手机咋回事呢？自己就这么晃晃悠悠的呢？这也不可能把桶给吹晃悠来，这是手机的有什么问题？你吃完了，我再把猫粮放上，我就该回家了，回家做视频去喽。天气预报说今晚上有雪，也不知道能不能下。如果真下了雪了，你们的日子更不好过了，替你们担忧啊。好在我家这有个一楼的小院，冬天也没人住，就给你们放一些猫粮，让下雪下雨不要淋在里面，有一个比较干净的给你们吃食的地方。小家伙真可爱，而且他们都比夏天还胖了，长大了，就怕是怀孕了，有的显得更胖了。我说这么多你也不知道你能听进去吗？实际上这些口粮如果单独他吃的话吃不上一天。咪咪咪咪，吃饱了吗？好像没吃饱吧，自己神经质一下子就跑了，走啦，我去，走就走了吧。好嘞，我再添点粮我就撤退了。我现在是顶着雨给猫，给这些流浪猫添猫粮来了，猫粮又添满了，里面也放上水了，这是接受粉丝的建议，里面也给它放上一碗水。今天下雨吗？下雨，我感觉里面有点稍微少雨，少了一点雨，我在这个上面又搭了一块瓷砖，希望少雨不能少到里面，免得里面有水，再把猫粮浇湿了，不容易啊。这猫粮这是一夜之间就吃没有了，太快了。我这是我家一楼，我现在再回去把五楼那个喂猫点猫粮也填满。看着雨下的稀里哗啦的，幸好我这监控还有点亮，帮我照明一下。这猫粮和水都放上了，慢慢帮你们完善吧。